暴雨预警发布第17小时，我抬头望向窗外，看到暴雨已经开始肆虐，街道上积水成河。我们团队加班加点，最终以头发作为代价完成了这个设计。收工回家，这时外面已经淅淅沥沥的下起了小雨，我着急的走出公司，这鬼天气，随手叫了辆车回家。网约车的电台里还在播报着未来几天有强降雨的新闻，于是我让师傅把我送到了一家大型超市，我买了很多零食，还有蔬菜，外加2箱汽水和1箱矿泉水。这是我的癖好，家里一天没有汽水我都撑不下去。买这么多东西，你是怕大雨封城啊？司机师傅打趣的问我，我疲惫的说道，要真是大雨封城就好了，那样我就不用上班。那倒也是，不过要是一直下的这种毛毛雨也挺好的，打车的人就多了。这种阴雨天气，司机师傅赚的是最多的，单是我从公司到家这段距离，价钱就上涨了将近30%，雨要是再大一点，价钱恐怕更贵。司机师傅把我送到小区门口，已经是晚上10点多了，雨势比我刚才出公司的时候大了不少。我加了些钱，请司机师傅帮我把东西送到了单元楼下，然后看到他急匆匆的接了单子，冲出小区，才把东西一股脑推进了电梯里。没办法，我一个人住，有些事情还是有必要担心一下的。很快，电梯稳稳当当的停在了9层。我所租住的是一个市中心的老旧公寓，价钱便宜。目前住在这里的人大部分都是老年人，还有和我一样的打工人。我将买来的东西全都搬进房间里，连灯都没开就瘫倒在了沙发上。连续加了几天的班，疲惫感瞬间将我包围了。不过就算如此，我还是强撑着洗了热水澡，吹干头发之后，才关上手机，钻进了被窝里，听着窗外淅淅沥沥的雨声，很快便进入了梦乡。等我再次醒来时，是第2天的凌晨4点，外面的雨还没停。我摸过手机，打开看了一眼，发现老板给我打了2个电话，还好没开机。我们老板最喜欢搞这种麻烦了，好在微信群里并没有他艾特我的消息，客户应该是满意了。老板决定今天给我放假，今天不用上班，我就打算舒舒服服的躺到天亮。就在我漫无目的刷着手机时，一条短视频突然映入我的眼帘。只见一个村庄的街道上满是浑浊的泥水，无数家具和牲畜漂浮在水中。发视频的人应该是站在房顶上，不是就下了一点小雨吗？怎么就变成这样了？我好奇的点进了这条视频的相关推送当中，原来市区周围的几个村子竟然都有这样的状况，甚至连市区的几条施工道路也由于积水严重而发布了暂时封闭的消息。我一条条视频往下滑动，结果越看越心惊，不仅仅是我们，是全省乃至全国都有不同程度的强降雨。我的第一想法就是打电话给父母，但一想现在是凌晨，他们很有可能还在睡觉，只能等天亮了再说了。但我一点睡意都没有了，于是就穿上睡衣来到了窗旁，拉开窗帘，豆大的雨珠正在无情地拍打着窗户，窗户外灰蒙蒙的一片，如果不是手机的时钟，我压根分不清现在是白天还是黑夜。我们小区地势还算高，但院里也满是泥水。这时我才想起买回来的物资还在门口堆着，昨晚太累了，还没来得及收拾，现在去把那些东西放到冰箱里好了。我才刚收拾到一半，家里的灯就突然灭了，冰箱也暗淡下去。与此同时，楼下也传来了一声惨叫，紧接着就是破口大骂声。去他的，我刚收到嘉年华呀！是住在我楼下的一个长相可爱的女主播，从前在电梯里见过1-2回，人还不错。她经常在深夜直播，看来是停电打扰了她的工作。紧接着我的手机开始躁动起来，是楼下的女主播正在业主群里疯狂开火，指责物业没用，让她失去了赚大钱的机会。现在是深夜，应该不会有人搭理她。但很快群里的管理员就发话了，请大家稍安勿躁，这次是大范围停电，不仅仅是我们小区，对面的医院也断了电，目前正在排查，稍后就会有结果。群里的管理员就是小区里的大姐，没想到她这么晚了还没有休息。不过这次停电还真的蛮严重的，竟然连医院都没电了。这会不会和这场雨有什么关系？我一下就想到了这一点，然后立刻拿出手机翻看周围用户发布的视频。没过多久，我就发现了一条很有价值的视频。拍视频的人应该住在其他小区更高的楼层。在他的视频里，周围一大片区域都彻底陷入黑暗当中，整座城市都是一片死寂。再看远处的天空，更是一望无际的阴沉。雨越来越大了，好不容易熬到了7点钟，赶紧给乡下的父母打去了电话。电话很快就接通了，父母那边也下了大雨，好在他们在农村，村里的雨水都顺着河沟流往了别处，雨情不算太糟糕，而且村长也在组织群众积极抗洪。他们还问了我这边的情况，我只是含糊着说还好，随后便挂断了电话。随着时间的推移，小区里的住户都醒了过来，当他们发现昨晚停电之后，也都开始在业主群里询问情况。但这次大姐并没有回答，而是往群里发送了一段视频。我点开看了一眼，整个人顿时就愣在了原地。视频拍摄的是我们小区的大门，小区外面已经变成了一片汪洋，水深估计有20-30厘米，而且大雨还没有停止的迹象。此时人们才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群里的讨论话题一下就从停电转移到了目前的情况。靠，我家里没菜，谁有多余的我可以跟他换。你们谁愿意赞助本小姐2盒巧克力？本小姐可以把她的名字挂到直播间里帮忙涨粉哦。802就是我楼下的直播少女，没想到都这个时候了，她还在想着吃巧克力，真是个奇葩。在群里聊天的大多是租住在这里的年轻人，那些老年人不太会用手机，所以发言的次数很少。有一位住在4楼的大爷说，他在阳台上种了不少蔬菜，让有需要的人去他那里买，但价格要稍微贵一点。在这时候还能想到赚钱的人，头脑是真好用。幸好我买了很多东西，足够我坚持很长时间，就算食物吃光，那些汽水也够我喝很久。我就不相信这雨还能下1个月。
群里渐渐没了声响，我以为大家都安分了，结果是没信号了。没信号就没信号吧。没有网络的生活，对于现在的人来说实在是太单调了。独自坐在灰蒙蒙的客厅，小口小口地喝着汽水，同时仔细听着周围的动静。我住的9层已经是整栋居民楼的最顶层了，所以楼上并不会有什么声音。至于我的两边901和903，我搬进来这么长时间，没见到过这2家的住户，也就是说，整个9层其实只有我一个住户。但由于整栋楼的隔音做得并不好，所以我还是能听到楼下的一些动静。这个主播妹子应该是太无聊了，正在打游戏，声音开得很大。我平时不怎么玩游戏，所以听不出来她玩的是什么。也不知是昨晚没有休息好，还是太过于专注听妹子打游戏，我竟然靠在沙发上沉沉地睡了过去。这一觉比昨晚睡得还要沉。等我再度醒来时，是被一阵急促的敲门声惊醒的，本能地打着冷战醒了过来，然后望向那扇正在隆隆作响的大门。以往看过的各种末日小说在我脑海中闪过，杀人狂、疯狂掠夺物资的疯子，还有骚扰独居女性的变态。在这一刻，我的脑海中闪过了无数个恐怖的念头，直到管理员大妈不耐烦的声音响起：有人在家没有？居委会提醒大家，大雨天气不宜出门，如果家里缺少米面蔬菜，可以及时和居委会反映，我们会想办法保证大家的物资。听明白了吗？听到是管理员大妈的声音，我才放下心来，但我依旧没有发出任何声响，直到管理员大妈不耐烦的自己走掉，我才松了口气。不知道为什么，现在的我心中总有一种隐约的不安。难道是我平时看小说看得太多了吗？我拿出手机来看了一眼，发现已经是下午4点了，但外面的天黑得像块密不透风的幕布，让我失去了对于时间的观念。起身来到厨房，还好天然气还能用，我给自己煮了面，握了2个鸡蛋，美美的吃了一顿。等我吃饱喝足，打开水龙头准备洗碗的时候，刚刚还好好的清水突然变得断断续续起来，我拍了它2下，谁知水龙头里竟然喷出一股黄褐色的水渣子，之后就彻底没了动静。不会吧？我焦急地拍打着水龙头，试图唤醒它执行自己应尽的责任，然而这一切都是徒劳的，水龙头里再也没有出现过应有的清水。我急忙跑到洗手间，洗漱台上的水龙头和厨房的水龙头一模一样。该死，竟然断水了！断水断电还断网络，这简直就是一场灾难。这时我突然想到，我这里是9层，那么1层是不是还有水呢？2天之后，我的房门再度被人敲响，这次的声音极大，而且敲门的人明显没什么礼貌。自从上次管理员大妈走了之后，我的门外就再也没有过其他声响。这突如其来的声音让我产生了一些不好的想法，但为了避免上次那种乌龙事件，我还是悄悄拿上了厨房的菜刀，凑到门边，通过猫眼向外看去。结果我刚将眼睛凑上去，看到了一个在猫眼里无限放大的灰白色瞳孔。这种强烈的视觉冲击感让我忍不住倒退了2步，情不自禁地发出啊的一声。当我喊出这一声之后，我立刻就意识到自己暴露了，当即就死死地捂住了嘴巴。而门外的人听到我的声音后，也停止了那种暴躁的敲门动作。但诡异的是，他没有选择破门而入。里面的女娃，我求求你行行好，我家的糟老头子喝了院里的水，现在快要死了，求求你行行好，给我点药吧，我给你磕头了。这声音感觉有点熟悉啊，我努力地回想了一下，这才想起这声音是住在2楼的奶奶，和老伴养了一条哈士奇，我以前喂过它吃的，所以对老奶奶的声音有印象。但他老伴干嘛要去喝院子里的水？难道2楼也停水了？这2天我都是靠着汽水和矿泉水活下来的，从来没想过去喝雨水。但要是家里没有储备纯净水的话，2天时间也够渴到崩溃了，尤其是对于老年人来说。女娃，我求求你行行好。外面的奶奶依旧在苦苦哀求，而且听到声音，她好像真的在门外磕头，砰砰的声音听上去是那么的刺耳。我在家里翻箱倒柜的找了很久，最终才找到半盒牛黄解毒丸和1包感冒灵。我把这些东西装进一个小包里，在里面塞了1瓶矿泉水。趁着外面的奶奶还没反应过来，我快速打开一条小缝，把东西丢了出去，然后又快速关上门，并且第一时间把防盗链给挂上了。随着药品丢出去，砰砰磕头的声响也随之停了下来。谢谢你，我家老头子有救了。奶奶拿着药品慌慌张张的下楼去了。听到她在楼梯上越走越远，我的心中才逐渐安定了下来。外面的大雨还在下，谁也不知道雨什么时候会停，所以现在任何1瓶纯净水、1包泡面都有可能是救命的良药。2楼奶奶碰到的情况只是个开始，随着时间的推移，出现状况的人越来越多。最为致命的问题就是水和食物。现在太多的年轻人仰仗外卖度日，家里并没有存粮，就算有也是一些薯片、饼干之类的零食，再加上吃了这些东西之后是要喝水来缓解，所以水消耗也特别快。几天过后，大家的情况都变得糟糕了起来，也有很多人开始挨家挨户的敲门买水。我的大门也会时不时的被人敲响，但这次我没有再给任何人开门，甚至连声音都没有发出来过。每当这个时候，我就无比庆幸当时搬进来的时候及时更换了坚固的门锁，而且还加装了防盗链和2个保险，除非有人能切开这扇防盗门，否则根本没办法进来。也就是从这个时候开始，我们这栋楼就变得热闹了起来。在死亡的威胁下，很多人开始铤而走险，尝试去喝院子里的雨水。他们仗着自己年轻，认为自己的下场不会比2楼的老爷子更糟，但事实上是雨水里的病菌对他们一视同仁。不出1天时间，这些人便
便全都开始上吐下泻，于是大家就从一开始的求水变成了求药。当然没有人会把救命的药品卖出去，哪怕这些药品留在手里暂时也没用。这种情况持续了将近2天时间。更加糟糕的情况发生了，雨水已经搬到了5楼，5楼以下的住户家里也因此遭了殃。雨水毫不留情地顺着门缝进入家里，将家里的东西统统泡在了水里。这一系列的变故使得人心惶惶，5楼以下的住户开始向上搬迁，试图找到高层的人一起合住，但这种情况下，谁敢和他们同住呢？夜晚的时候，水面又涨高了，1楼的大半都已经泡在水里了。求药的老奶奶又来到我的门外，连续敲了很久。女娃，开门吧，让我进去，外面实在是太冷了。接连下了这么久的雨，外面的温度确实降得厉害，但这次我没有再心软，而是握着菜刀站在门前，只要他敢破门，我就敢砍他。因为我透过猫眼看到他依旧穿着上次那件蓝布上衣，尽管极力掩饰，但我依旧看到了他藏在身后的菜刀。事实证明，人在面对绝望时会做出一些出格的事情，哪怕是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老太太，哪怕我曾经对她伸出过援手。他只有一个人，他的老伴去哪儿了？他在门外敲了很久，直到精疲力尽，才低声用我听不懂的方言骂了些什么，这才缓缓下楼去了。我一直透过猫眼看着，直到确认他离开，我才松了口气，将菜刀放回了原位。我不是一个容易神经过敏的人，但换作是谁，面临这样的情况都不会保持淡定的吧。今天我没有心情再给自己煮面，草草吃了点薯片之后，就靠在沙发上睡了过去。夜半时分，我突然被一声剧烈的轰鸣吵醒，我急忙凑到窗边向下望去，是一道惊雷。等等，这水怎么离我这么近了？我这时才发现楼下的水面比白天更高了，不仅仅是5楼，6楼已经被水给淹没了，水势涨得竟然这么快，我不敢松懈，急忙凑近门边去听，我想听听有没有人来敲我的门，但诡异的是，楼道里静悄悄的，什么声音都没有。难道楼下的住户都死了不成？我被自己这个想法吓了一跳，这种突然的寂静让我有些手足无措。我这里可是最高层，换作是我也会选择最高的楼层暂避的。这暴雨竟然还不停，再这样下去，该不会连我所在的这一层也要被淹没吧？绝望并不会一直存在。就在我陷入恐慌之中时，我亲眼看到了4、5个穿着安全服、拿着大喇叭的人驾驶皮划艇进入了小区。各位居民请注意，我们是救援队的，请大家待在家里，不要恐慌，我们会尽快安排大家到达安全区域，请大家积极配合。我透过窗户看着这只皮划艇，就像是看到了末日里的一束光一样。尤其是当他们进入1号楼，用担架将一个老人抬到皮划艇上带出去的时候，更加觉得希望就在眼前。为了庆祝即将脱离这片苦海，我吃了一块用来应急的巧克力，使我的精神变得亢奋起来。我走到窗边，兴致勃勃地看着那群救援队的人，计算着还有多长时间能到我们这栋楼。住在我楼下的那名主播比我更加着急，他不顾外面的大雨，打开窗户，便在狂风中呼喊道：“救援队的大哥，先救我呀！我家里断水断粮。”他的声音极大，哪怕是在暴雨中都是那么的刺耳。我看到那些救援队的人往这边看了一眼，其中一个人还对旁边的人说了些什么，看他说话时的手势，好像是在说要先来我们这栋楼救援。此时我瞬间兴奋了起来，如果他们真的选择先来救援我们这里的人，那我是不是也有机会先一步到达安全区域？然而就在我幻想着到达安全区域之后应该大吃一顿的时候，房门突然被人暴躁地拍响了，紧接着那个2楼老太太的声音又从门外传了进来：“开门让我进去，要吃饭，我要喝水。”我是真没想到她竟然这么有毅力，到现在都还没有忘记纠缠我。但救援队的人就在外面，我心里莫名多了些底气，于是便走到门边对她说道：“奶奶，您还是快走吧，救援队的人就在外面，您和他们好好说说，也许能让您插队先离开呢。”我不走，我就要在这里，你要是不开门，我就死在你的门口，你最好一辈子都不要开门。面对他如此不讲理的态度，我也失去了应有的礼貌和耐心，语气有些冰冷地说道：“老人家，你这样闹下去是没用的，等到救援队的人来了以后，你不还是得走吗？干嘛非要缠着我？我不管什么救援队，我就找你，老头子。吃了你给的药，死了我也不想活了。就算救援来了，我也不怕。你最好别出门，要是敢出来，我肯定杀了你。”说着，我的大门便传来砰砰2声巨响，那是菜刀砍在门上的声音。好心好意给你药，你老伴没了，关我什么事？你这不是恩将仇报吗？我不管，反正你要给我们家老头子陪葬。不知道他是不是也喝了院子里的雨水，说话一点逻辑都没有。我凭什么要给他老伴陪葬？他在门外絮絮叨叨说了很久，这才拖着脚步缓缓离开。我站在空落落的客厅，内心一片混乱。我紧紧凑到门边，屏住呼吸，倾听着救援队的脚步声逐渐逼近，每一步都像是重重的踏在我紧绷的神经上，让我的心情愈发紧张。突然，楼下传来砰的一声开门响，紧接着是女主播那兴奋且带着几分急切的声音：“你们终于来了，快带我走吧，这破地方我一天都待不下去了。”救援队的人让他别着急，说要先做调查，核对身份证。女主播反身进屋，没过多久，她的声音再度响起。然而，救援队的人在离开前对女主播说了一句让我毛骨悚然的话：“老人家，你也跟我们一起走吧。”我瞬间想起了那个老太太，她是不是一直待在8楼？
楼和9楼中间的楼道里。他在暴雨中无处可去，楼道成了他唯一的避身之处。可我们这里是老小区，他在里面怎么受得了？但此刻的我已经没有多余的力气去可怜他了。救援队的人说完那句话后，楼下没有丝毫动静。我不知道老太太是跟着他们走了，还是依然待在原地。没过多久，楼下传来皮划艇发动的声音，我急忙凑到窗边去看，女主播已经穿好救生衣，坐在皮划艇上。她特意打扮了一番，像是周末出游的小公主，不停地和救援人员说着自己的遭遇。救援队的人却忙着操控皮划艇，只是偶尔搭理她几句。不久，皮划艇缓缓离开，我望着她远去，心里五味杂陈。如果我刚才大胆一点，是不是也能和他一起得救？叹了口气，瘫坐在沙发上，手机没电了，只能等待救援队再次到来。就在我胡思乱想的时候，皮划艇的声音再次响起，我一个机灵站起来，快步走到窗边，果然看到救援队的皮划艇又划了回来。这次他们直接朝我们这栋楼划来，但那个老太太可能还在楼道里窥视着我。救援队一边划船一边喊着什么，我努力去听，原来是通知楼上的住户准备救援。我紧张的手心冒汗，看着皮划艇逐渐靠近，心里默念着让他们快点。救援队的人很快划到楼下，开始组织楼上的住户撤离，心里稍微安定了一些。之前那个老太太，她现在怎么样了？我向8楼和9楼中间的楼道望去，那里一片漆黑，什么都看不到。我叹了口气，希望她能平安。就在我分神的时候，救援队已经来回几趟了。我开始计算时间，猜测什么时候能轮到自己。时间1分1秒的过去，我心里的焦虑也在不断增加。终于，救援队再次划向我们这栋楼，我希望这次能轮到自己。然而，就在我满心期待的时候，救援队却直接去了旁边的单元。我心中一沉，但还是安慰自己说，他们可能有自己的救援顺序。我继续等着，眼睛死死地盯着皮划艇的一举一动。住户们一批批被救走，而我依然在等待。就在我几乎要绝望的时候，房门又被人轻轻地敲响了。我心中一惊，紧张地握紧了手中的菜刀。是那个老太太吗？小心翼翼地凑到猫眼处向外看去，却发现外面空无一人。就在我疑惑的时候，敲门声再次响起，这次声音更加急促。我不敢轻易开门，紧紧地握着菜刀，手心里全是汗水。菜刀掉在了地上，发出一声脆响。这声音不大，但在寂静的夜里显得格外刺耳。外面的人显然也听到了。率先开口的那人笑了一声，随即说道：“小姐，原来你在里面，别着急，我们马上就进来救你了。”话音刚落，外面却再次嘈杂了起来。我趁机捡起菜刀，凑到猫眼向外看去，只见那个老太太不知什么时候竟然出现在了门外。此时的她满身是血，手里还握着那把菜刀。她虽年迈，但不知道是哪里来的力气，竟然一刀就将一人砍倒。其余的人见到她，宛如见到鬼一般，想不通刚刚被他们砍死的人怎么可能还活着。3人都从自己身上摸出了匕首，和老太太对峙。那老太太抬眼往我这边看了一眼，然后用尽全身力气喊道：“你别出来！”说罢，她就向那3个人扑了过去。3名歹徒显然没料到会出现这样的变故，一时间有些慌乱。老太太在生命垂危的时候，依然没有忘记保护我，她用自己的生命为我争取了安全。我目睹了这一切，心中充满了悲痛和愧疚。我意识到，老太太之前对我的纠缠，都是为了保护我，不让我受到伤害。搏斗后，老太太用尽最后的力气敲了一下我的门，然后消失在夜色中。这一敲门声，仿佛是她留给我的最后的告别和提醒。暴雨终于在几天后渐渐停歇，整个城市都被水浸泡过。尽管一切似乎恢复了平静，但那段日子的阴影依旧笼罩在我心头。我从未忘记老太太那天她最后一次敲门时的声音，仍然在我耳边回响。可是她却消失了。几天后，新闻里报道了那先爆牌的救援队，他们趁机大发横财，每个人都震惊了。原来这些看似陌生的人，竟然能轻易蒙蔽灾民。可是老太太还是没有下落。有时候我会不由自主地站在门前，还会想起那个敲门的老太太。